孕药对女性伤害大吗？高坚荣，围产医学中心主任医师。避孕药呢，它的作用呢，就是通过干扰排卵啊，然后呢，干扰这个子宫胚胎的着床，它一般的机理就是这两个作用。那么这样的干扰情况下，所以我们也讲是药三分毒啊，所有的药物它都有一些副作用的啊。首先，避孕药有些人群是不适宜的，是不能用的，有禁忌的啊，像一些严重的这个有冠心病的人是不能够服用避孕药的。另外呢，还有一些严重的肝肾功能不好的病人啊，因为我们的避孕药它是要通过肝肾来代谢的啊，如果肝肾功能不好的情况下，避孕药呢对它是有副反应的啊。再一个呢，就是说一些肿瘤的病人，特别一些妇科肿瘤的病人，像一些乳腺癌的患者呀啊，一些子宫肌瘤呀，或者一些其他的妇科肿瘤病人，也是不能够服用避孕药的。再避孕药呢，服用以后呢，会有很大的副反应啊。常见的副反应呢，就是这个肥胖啊，还有的恶心呕吐，一些胃肠道的反应，还有的人呢会出现一些月经紊乱，会有不规则的月经出血啊，甚至有的人会出现闭经等等啊，还是有些副反应的。所以一定要在医生指导下来应用。专家提示：一、避孕药的作用是通过干扰排卵，干扰子宫胚胎着床；二、有严重冠心病和肝肾功能不好的人，以及有妇科肿瘤的病人，不能服用避孕药；三、避孕药常见的副反应是肥胖，还有恶心、呕吐；四、有人会出现月经紊乱，有不规则的月经出血，出现闭经等。